往事如烟去，既是故人，便让他留在故事里。当年东海之滨，我一人独对金元盟，前无去路，后无远兵。我拼尽全力，继承了那艘大船，却必查毒坊，坠入大海。很多事情，并不是我们想的这么简单，又并不是。 我们都能掌握的。我年少之时，结识了无聊和尚，他总说我心无菩提树。那个时候，我心高气傲，根本就没有把他的话放在心里，靠我的身相。 有的人入了江湖，为的是立心；而有的人入江湖，为的是立命。年少时浮华太甚，力气最盛，而且总觉得呢，能保护身边所有的人。 李相已与葬身东海，从此这世上只有李莲花了。我只不过想换一种活法。以前那个一掷其实、不可一世的李相已，确实已经死了。人呐，总得先学会放过自己。这10年我的确挺忙的，我忙着好好照顾自己，忙着好好生活。 我有一座小楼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这晴空万里，碧海蓝天，我可以去出海，也可以去登山。原来我已渐渐的忘记了江湖，早已不需要什么天下第一万人景仰，我养活着自己，还养活了一只狗。这样的人生，还有何求？我不入局，那就是最好的结局啊。 那高处我去过，没意思。区区一个碧茶之徒，又怎能困得住象棋太监？横扫天下人影，断象棋太监不已。有些人弃剑如蝇，有些人终身不复。 人的性命终是有所不同的，我此生也付许多，但最对不起的，就是这把少时剑。如今少时已断，这个世上再无李相，也没有象棋太监。 去去重去去，来时是来时。小舟从此逝，江海寄余生。李莲花已经过了10年的逍遥日子，该结束了。幼芽深知心木长成，武林也一样。这未来如何？ 谁又能说得清楚呢？这个江湖熙来攘往，总会有新的传奇。